去年云林国际农机店因为停车场发生火警，烧歹27辆的汽车。今年农机店来迁都杂草，希望莫阁来发生意外。但伫小泉风台威胁之下，造成严重的分杯沙问题。附近居民是叫苦连天。目前政府是出动水车来压水、喷药、送仙胶等等的相关防护措施来防止分杯沙。因为受到风台影响，云林国际农机店停车场附近风杯沙问题是相当的严重。附近居民唔拿窗仔门拢爱关起起来，出门嘛爱闭好嘴安。因为真的也很麻烦，因为时常要扫，不然你窗户整个要关起来，都要关起来。你不关起来的话，那个灰尘就跑进来了，你就马上要擦地板。因为我们这个有举办农机展。有一些就是草皮把它刨除当那个停车场因为东北季风又来了，冬天的原因加上台风天，所以那个吹起了很大的那个扬尘会有这么严重的风杯沙，是因为政府为着避免去年举办农机展时发生的火烧车意外，所以今年就来将停车场的草拄清起。想袂到煞拄着风台，造成严重的风杯沙问题。目前政府已经来喷水、喷三仙胶来防止风杯沙。针对农机展本身的停车场当然是因为之前因为长草的关系，所以发生了一些意外的火灾所以我们这一次特别在这个部分加强处理那当然有一些尘沙飞扬的这样的情况，但是我们第一时间就已经知道小犬台风要来的时候，我们就进行所有的喷水作业担心呢水喷过以后很容易干掉，还是会扬尘四溢的所以我们有采取调度很多的三仙胶来喷，但是因为速度比较慢也造成民众的一个民怨我们会希望尽速的来达成这个抑制扬尘的部分。对于这摆风杯沙造成民众的不满，政府是相当抱歉，嘛答应会积极来处理这个问题。那我想云林县政府我们也有积极的作为那当然造成民众的不便，我在这里跟大家说抱歉。那因为面积比较大那因为小犬台风本身风力很强劲造成的这个风灰沙我想这些也都是我们希望如期赶快尽速解决的一些问题，所以我想我们没有卸责了积极的在处理当中。希望风杯沙问题会当赶紧来解决，若无风台走刷落来，还有东北季风，居民生活品质是受到真大的影响。记者谢依欣采访报道。